你谁呀？新来的，然后我们领导让我给你送两瓶酒进来。不是你送酒，你上我床干啥呀？因为这屋我才洗，我第一次进来，然后我感觉挺好看的，我想拍两张照片儿。有啥可拍的这屋？然后我想给我妈看看，然后让她放心点，我刚找的工作。整这个纸醉金迷这样，你妈就能放心，是不？不是不啊？是不是，我下次不拍了，我就送完酒我就走。还有下次啊？不是，刘总，你别开除我，我认错，你别开除我。再说我感觉我长得也挺好看的，然后你刚才都看见我了。我看见你啥呀？啊？你再重说一遍，你说那啥？不是那意思。不是你把那个苍蝇腿粘眼毛干啥呀？你这显眼睛大点儿，好看。啊？小邓，你在这儿干啥呢？让你送两瓶酒上来，你咋还把自己当那不是领导，你不用跟我解释。我是不拍来两的不是时候啊。别给我有的没的，拍两张照片儿你。然后把衣服都拍没了。你在你下属面前能不能有点正形？行，啊，我跟你说点正事儿啊。好。一会儿晚上你给我订个包房啊，你陪我当点酒去。喝酒就不用了吧，这不比喝酒有意思啊？行，订包房行，但是喝酒我就不去了。咋的啊？我晚上有个相亲局。我现在让你工作。那啥工作能有男人重要啊？我现在给你订，然后订完到时候信息发你手机上啊。我先撤了，拜拜。哎，你搁这杵着干啥呀？我得换衣服呀。你换你的呗，赶紧换去啊。哎，能喝白酒不？我就会喝一点儿啊。一点儿多少啊？就一杯、两杯，这么个。晚上你加个班。不行，我加不了，我家里有事儿。你要不然立马辞职，要不然将功赎罪，你自己选。